所有人过敏症状都差不多，打喷嚏、流鼻涕、耳朵鼻子瘙痒、皮肤发红起包、眼泪汪汪、眼泪水直流、口腔上壁黏膜起痒。2020年，美国 CDC 统计，在100多人中，至少就有7个人会受花粉过敏之苦。对一般人来说，刚来美国没事，但3-5年后就会出现花粉症。前3年基本都没有，后来会不知不觉。第5年出现轻微的花粉症，然后越来越严重，咳嗽，眼睛肿得大的都睁不开了。过敏是没办法根治的，或许换个环境，或许随着年龄增长，抵抗力加强时，症状就会慢慢缓解。所以小英药师在这里也建议提高生活品质，多运动，因为花粉过敏没有办法通过药物或手术让它痊愈哦。另外，要找出过敏源也非常的难查，如果是皮肤科医生或者是过敏气喘科医生，也要通过来测试过敏源。但是大自然有这么多不同的东西，想要测试精确的过敏原因相当的难。像我每天皮肤也是会长红疹，多半是压力造成的，所以皮肤测试结果是我对肉桂类的香水产品过敏。在过敏季节，就要找些使用药物，可以预防流鼻水倒流的症状。但这类的药物副作用也是有，若是老人的话，就要注意疾病和药物的交互作用。如果你是属于全年性的过敏性鼻炎，可能是因为房子里的灰尘、动物的皮屑、虫孢，还有菌种的孢子。那么小英就来谈谈霉菌。在居家，霉菌非常常见，潮湿之处，如浴室的墙壁、洗衣间、冰箱、车库、屋的砖角处，还有积水的盆花容器，甚至被淹水过的之处，都容易生霉。若是季节性的过敏源，常发生在春夏季，还有早秋，是因为花粉造成，比如树草花季节。点按以下的连结，看我的部落格，若你想知道过敏症状可以使用的非处方用药和治疗。小英药师就来教一个小秘方，就是在你的鼻子周围涂了凡士林，可以把花粉给挡住。那么就来谈谈3个天然的抗组织胺。它就是洋葱素，它具有抗氧化，所以引人注意就是特殊的抗发炎、抗过敏功效，在所有植物营养素中是数1数2的天然抗组织胺。这些超级食物呢，有葡萄柚、苹果、西兰花、芦笋，还有秋葵。你也可以在补给品上有颗粒剂型的，但是切记天然食物是最好的。第2个是属于荨麻属植物，你可以在网站上的健康食品店找到，每天可以使用300毫克。第3个可以抗发炎、抗过敏的是凤梨，它也含有镁、质、铜、维生素 B6， 还有维生素 C， 都是你身体所需要的元素。它也有补给品，可以使用400到500毫克，1天3次。